回去。我去吧。我让你回去。他们要的人只有我。我们男人之间的事情，什么时候轮到一个女人来插手了？不远处的江元桑看到秦薇简被封九次护送回去，哪里还顾得了这么多呢？往那儿打。那人二话不说，直接瞄准了封九次的背后。总裁小心。封九次非常的敏锐，在听到提示之后就立刻散开了，就看到那子弹朝着秦薇前打过去。江元桑气得大骂道，你眼瞎吗？本少爷让你瞄封九次，你往哪里打呢？你是想气死我吗？江元桑骂骂咧咧地转过身，看到封九次衣服上多了一个血窟窿时愣了一下，怎么回事啊？刚才他不是躲开了吗？总裁，你怎么样了？我没事。他缓缓地松开抱着秦薇浅的手，然后将他推开，进去等着我，没事别出来。秦薇浅明显感觉他的身子刚才震了一下。你身子怎么了？我没事的。你回去好好地看着豆豆，哪儿也不要去。我们男人之间的事情自己处理，你出来的话只会给我添麻烦。封九次的声音低沉，呼吸也开始变得沉稳，但是他的脸色却不大好看。秦薇浅还想再多问两句，可是封九次根本就不理会他。后来秦薇浅才发现封九次的肩膀全都湿了，范围越来越大，而且都是血红色的，他整个人瞬时愣住了。所以刚才封九次忽然往他身上挡了一下，难道是因为子弹吗？秦薇浅的眼眶和鼻子微微的发酸，本来很坚强的一个人，却不知为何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涌。他擦擦眼角的泪水，什么也没说，进了医院。后来外头发生了什么，窗外的窗帘也被拉了起来，他看不到外头的情景，却知道很乱。妈咪，外面是出事了吗？嗯。风叔叔在外面吗？是江家的人找上来了吧？他们是不是很凶啊？他们是要把我们抓走吗？你害怕吗？我不怕，因为我知道风叔叔会保护好我的。他那么厉害，就是个大超人，他不会让坏人把我们抓走的。他不是你叔叔。风叔叔怎么了？秦薇浅其实也不知道，但听着外头的声音，动静确实挺大的。他不敢到处乱走，怕给封九次添麻烦。也不知道过去了多久，他听到外边传来敲门的声音，就跑去开门。你怎么来了？就只有你一个人吗？九叔让我上来看你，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外面的事情还没解决，有些乱。齐子恒简单地说了一下外头的情况，也大概了解了一下情况。本来这件事情凭借封九次的本事处理好并不难，但是江家的人都红了眼睛，又有龙清河在，齐淑荣只能匆匆地赶来和龙清河谈判。虽然局面有些缓解，但是没有稳定下来之前，谁也不敢保证不会有个什么意外。秦薇浅大概弄清楚了外头是个什么情况。哦，封九次没事吧？他能有什么事？你在担心他？江元桑这一次找的人是我，我觉得他不可能就这么算了的。没事的，这件事的责任本来就不在你，他们要找麻烦也应该去找萧剑云才对，没道理把责任都推卸到你的身上。就算封九次护不住你，难道我们齐家也护不住吗？龙清河是道上的人没错，但论起资历，我父亲当年在道上混的时候他还没有出生，他的声名还是有的，龙清河见了他也得给三分颜面，不敢乱来。就在齐子恒吹牛逼吹得最上头时，门外忽然传来一阵着急的通报声。齐少爷，老爷那边出事了。我出去一下，马上回来。然后他的人已经朝着门外走去，并且问前来通报的下属说，怎么回事？本来老爷已经和龙清河谈得差不多了，谁知道江家的那个江元桑忽然发狠不肯弹劾，还差点误伤了老爷。这江元桑也太可恶了，仗着这儿是江城，是他们的地盘，为所欲为，这要是放在云城，哪里有他们撒野的机会。气急败坏的齐子恒加快了脚步，也不打算双方坐下来好好聊了，准备出去把闹事的江元桑给打残。结果看到门外的一幕时，整个人都愣住了，警察也都来了，将四周团团的包围住。江元桑想要趁机把秦薇浅带走，没成功不说，还被两个警察给摁住了。莫队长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们姿势斗殴，跟我们走一趟。我和风总是朋友，我们只是让手下切磋一下。莫队长，
还请你不要多管闲事。这满地的血，你跟我说只是切磋。龙少爷，正方的人还没走，你们搞出这么大的动静，就算我不管，也有别的人来管。你说的别人是谁？自然是最近正方派下来的那位。江一清或许不害怕那一位，但是龙清河就不一样了。他们道上的人最不能招惹的就是正方的人，如果一个不小心惹到了上头的人，一个批文下来，龙门怕是要吃苦头的。虽然龙清河很不爽这个莫队长，但是他说的每句话都很在理。自这个节骨眼上，龙清河确实不敢闹，他闷声了。莫队长松了口气，转而笑脸盈盈地对着风九慈说，风总，我这边已经安排了救护车，今天这一切的过错都在龙门和江家，您大人有大量，消消气。我们老大说了，等这件事消停之后，亲自请风总喝杯茶。莫队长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龙少爷，这事儿是您先挑起来的，我这也是为了你好。难不成没有你，老子还能被这姓风的灭了不成？我若没看错的话，龙门的人今日都带了家伙吧，江城明令禁止过，这件事若是网上报了，对龙门的影响您是知道的。反观风九慈这边，基本上算是正当防卫，虽然有几个人差点被打死在地上，但也完全是他们自找的。如今江一清不在，能让正方里让三分的人也就只有风九慈一个了，大家都是明白人，这点事何必要戳破呢？处理完了龙清河的事，莫队长就准备收拾江元桑了。江元桑毕竟是江家的四少爷，莫队长是不敢对他有半点不轨的举动的，却也阻止了他接下来闹事。可是江家一群人都等着江元桑的一个交代，秦维浅若是不能和他一块回江家，那江一清又怎么办呢？江元桑眼睛血红，愤愤不平，如果不是有警察在，他非得和风九慈拼命不可，但眼下他却什么都做不了，难不成他要卑躬屈膝的求人吗？该死的贱人，本少爷早晚让你有好果子吃。莫队长还以为他骂的是自己。四少爷，你再这样我只能请你走一趟了。你给我等着，我会去找你的。在此之前，您还是先处理好自己家里的事情吧，正方的人已经收到消息了，若是这次江家的家主不幸，正方可能会采取一些措施。江一清几乎是垄断了国内的整个药业，资历雄厚，很多人都想动江家的产业，只不过有江一清在，就没有人敢动。江元桑本来还挺生气的，听到这话的时候，忽然间愣了一下，发现莫队长已经把手铐给拿走了，这才意识到，他似乎在提醒自己，这个节骨眼上千万不要闹，他不是江一清，没有本事善后。他冷静下来。冯总您好，今天的事都是江家的错，我给您赔不是了，对不起。江元桑没想到他会代替自己道歉，略有不满。但江元桑没想到的是，除了荣夫人之外，其他那几个江家的老头老奶奶也跟着道歉，他非常生气，他们可都是江家的长辈，怎么能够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跟风九慈道歉呢？这不是在打江家的脸吗？整个江家的脸都被丢尽了。江元桑愤怒无比。风总，我这次来其实是想见秦微浅一面的，之前是我们江家做事太过分了，这一次登门主要是长辈们心中有愧，想要当面和秦微浅道歉，你看可以吗？你倒是聪明啊。风总可否愿意让我见他一面？求您了。荣夫人低着头，态度十分的诚恳。身后江家一众人虽然觉得有些尴尬，却还是跟着荣夫人一块低头。这一幕让所有人都看得触目惊心，从来没有人有胆子想江家人会在外人面前低头，而且那几个老家伙都是有头有脸的人。我如果不答应呢？那我就一直站在门外，直到您答应让我见他为止。男人冷哼，转身离开了。陈琦，过来。总裁，龙清河的人还没走，荣夫人他们这一次过来也带了不少人，怕是这江一清真的快不行了。我知道，如果不是如此，他们也不可能全员出动，更不可能当着这么多人的面下杀手。这个荣夫人在江家的地位非常高，风九次同意让他见秦微浅，如他所料，荣夫人见到秦微浅第一面先是道歉，之后就是开始寻求帮助。
江家这一群有分量的老东西过来，还真是给足了秦微浅面子。但是秦微浅没记错的话，之前他们对自己可是很凶的。我确实没办法配合你们的治疗。您放心，这一次我们一定会保证你的安全，有我在，不会出事的。对不起，荣夫人，我很感激您之前的帮助，但江家确实不需要我。他们有国内最好的医生，也有国内最好的特效药，如果真的需要我的帮助，也不会在我儿子的药上面动手脚。什么药？您怕是不知道吧，江家在给我儿子的特效药里面还加了一味药材，这种药材是一种慢性毒药。荣夫人的脸色很不好看，在她的印象当中，江家不至于对一个小孩子做出这种事情，可是看秦微浅那恨得牙根痒痒的模样，她又觉得秦微浅没有说谎，默地朝着江元桑投去了询问的眼神。江元桑却装作没看见，扭头去看别的地方。荣夫人现在知道了，她心里暗骂一句，这老脸有些挂不住了，笑容也都僵着，她自己都觉得没脸皮。她没脸再开口了，倒是一个老头子和秦微浅说，那种药在我们江家很常见，想要解掉也不是什么难事，这件事情我可以做主，只要秦小姐愿意跟我们走这一趟，江家可以无条件地为秦豆豆治疗，是毫无保留的治疗。我不相信你们。我可以用性命担保。江家如今是江玉清的天下，他生病了，江元桑一个人就能作威作福，我怎么能确定我帮了你们之后他不会过河拆桥？元桑，你过来道歉。凭什么？我不道歉。我最后说一遍，道歉。其他几个老头也都纷纷朝着江元桑投去了严厉的眼神，这一幕倒是十分像一群老师在教训一个小学生，这让一向嚣张的江元桑感到万分的羞辱。他愤愤地瞪着秦微浅，他一个大少爷难不成真的要和秦微浅道歉吗？秦微浅凭什么？她就是个低贱的女人，受得起吗？江元桑挺直了腰杆，就是不肯道歉。你这个逆子，不要太过分了。二叔，你怎么可以为了那个女人打我？你还知道我是你二叔？你都看看你做了些什么事，如果不是你这个混账跟那个秦婉儿串通一气，怎么可能发生这种事？让你给秦微浅道歉，你就老老实实的道歉，别等我拿鞭子抽你。这都是秦婉儿的错，关我什么事啊？要不是有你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人在，家主也不可能到现在还躺在病床上。你是不是想让他死啊？你告诉我是不是？江元桑自然是不想江义清有事，但是让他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跟秦微浅道歉，他真的做不到。他是打心里不喜欢秦微浅，看不起他，而且江元桑眼中怀疑秦微浅想攀关系，他们根本和秦微浅不熟。这个女人倒好，口口声声说她身上有江家的血脉，这不是想攀亲戚又是什么呢？像她这种没本事没能力靠着男人上位的人，手段真的很多。纵然有诸多的不满，可是在这么多人的注视下，她还是硬着头皮跟秦微浅道歉说，对不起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，只要你愿意帮助我们，我可以保证从今天开始，江家的医生都可以无条件地为秦豆豆治疗，不收取任何费用。然后呢？继续给豆豆下药，拖重他的病情。只要你愿意救我大哥，我就救你儿子。豆豆的事我也大概知道了，如果你愿意帮忙，后期就由我来负责豆豆，我会监督好所有人，绝对不会让豆豆受半点委屈。我相信荣夫人的人品，但我还是没办法相信他。我知道你有所顾忌，所以今天才会把江家能说得算话的长辈都给叫过来了。他们不管是在江家还是在江城，都是非常有头有脸的人物，这一次过来也是真心实意地寻求你的帮助。不仅仅是我，他们也会监督，不会让任何人有伤害豆豆的机会。江元桑虽然对你有恨意，但在这么多长辈面前，他还是不敢造次的。他肯定也是个很善良的人。
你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帮我们这一次？能说的好话他全都说尽了。江家的长辈们见秦微浅还在思考，心里头很慌，害怕秦微浅不答应。秦小姐，如果你还有别的要求，尽可以跟我们提。之前的事，是我们对不住你。袁桑这一次也的确做得很过分，你看要多少钱可以让你消气？只要你说，我们都可以答应。一群老家伙也都沉不住气了，纷纷开口。好，我答应你们，但我有个要求。什么要求？您尽管提。我相信各位的诚意，却也不相信江四少爷的为人，所以我要求他不允许忤逆我，不管我提出多过分的要求，他都要唯命是从。放屁！你当老子是你什么人啊？好好好，从现在开始，袁桑就是你的下属，随你支配。二叔，你还有脸生气？他愿意帮忙，你就偷着乐吧。我……江袁桑气得脸都绿了，秦微浅暗自在心中冷笑，不管是江袁桑讨厌他，他也很讨厌江袁桑。他越是生气，自己就越是高兴。不过在答应江家的请求之前，秦微浅还没问过风九慈，等他想起来时，感觉好像有点晚了。我可以跟他们回去吗？你不是已经答应了？我怕你生气。我不生气。你先回医院处理一下伤口，我很快就回来。不用，我没事。秦微浅就让江元桑来当司机。江元桑自然是不乐意了，一路上好几次都想骂出口，看到车后的风九慈时又都忍住了。到了江家，除了管家和这些守卫之外，院中还有很多人，都是江家各个部门以及旁支的人。望眼欲穿的他们就等着江元桑把秦微浅抓过来，把人按在手术台上。车门一打开，就看到从后座上走下来的人，所有人都愣了一下，秦微浅怎么可能坐在后头啊？那是主人才应该坐的地方，应该是四少爷怕他跑了，让他跟自己坐一块儿，好方便盯着他，不让他乱跑。车上又下来一个人，众人满目的期待，却怎么也没想到下来的人竟然是风九慈。憋了一肚子怒火的江元桑从驾驶座的位置上走下来时，四周忽然安静了，所有人都震惊地瞪大眼睛，简直没法理解四少爷怎么坐在司机的位置上。天哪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也太欺负人了吧。作为江家的人看到这一幕时全都炸了，议论声也越来越大，大家都在质问着江元桑为什么要给秦微浅当司机呢，简直太丢人了。江元桑的心里憋屈得很，要不是他二叔一直在旁盯着，打死他也不会到驾驶座上去开车的。听到那么多的人在质问自己，江元桑感觉到非常丢人，还从来就没这么丢人过的好吧。求人办事，这就是你的态度？让吴医生回来。管家连忙跑去请人。人是我让元桑请的，家主身体抱恙，需要秦微浅配合治疗，所以你们都对他放尊重一点。二叔，你可别中了他的圈套，家主有今天的下场也全都是拜他所赐。他们一定提了很过分的要求，我们绝对不能答应。总而言之，他们可以强行按着秦微浅配合医生，但是绝对不会去求他，这对江家的任何一个人来说都不是好事，他们最怕的就是欠人家的人情了。江家二叔知道他们是忌惮风九慈，同样的他也害怕，但是他们不能因为不想欠人情就把秦微浅抛之脑后，只要家主醒了，一切都有回旋的余地。这次是袁桑求了秦微浅，他才愿意帮忙，我希望你们所有人都要尊重他。另外，让吴医生那边准备两个医生，无条件为秦豆豆治病。二叔，我们江家可从来不给外人治这种病的。我给你们一分钟的时间考虑。太过分了，他一个年轻的小辈哪来的资格在我们面前叫嚣？让他们走。走走走走什么走？你们几个老头都给我住口，谁再敢多说一句，本少爷割了你们的舌头。上一次家主受伤也是秦微浅帮的忙，所以我希望大家都不要闹了。荣夫人都为他说话了，那我们
也无话可说了。该死的风九慈，等我大哥醒了，一定会给我报仇雪恨的。还有那个该死的萧剑云，到时候就把你扒皮抽筋了。这个秦微浅最后死在输血室里，看他就是个祸害，指不定以后还会跟我争夺家产呢。江元桑气梗梗的，殊不知后边就是风九慈处理伤口的治疗室。江元桑的话风九慈听得清清楚楚。总裁，干脆我们一不做二不休，先绝了这娃的念想。风九慈走了出去，江元桑被吓得浑身一僵。荣夫人，我想问个问题，江家的门风如何？冯总问这个做什么？好奇。江家门风严谨，十分团结，和一般的大家族不一样，不存在勾心斗角。家主上位的这些年，江家的声誉和风评一直非常好。我如果没记错，江家有12只旁系亲属，他待这些人如何？很好，家主从不亏欠自家人，就算是旁支的人，身份也是非常尊贵的，哪怕一事无成，在江城也拥有非常高的地位。这一点不是任何人都可以做到的，这也是江家的人为何对江逸清忠心耿耿的原因。这一次江逸清出事，大家几乎都为他跑断了腿，只不过江家健康的人确实不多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风总是担心家主对秦微浅不好吗？那你可以放心，我们家主是个有恩必报的人，这一点你可以放心。风九慈冷笑，江逸清是个什么样的人他心里很清楚，能坐到这个位置上肯定不是什么善良的人，他在意的人只是秦微浅。秦微浅是江玉兰的女儿，这个江玉兰确确实实是江家的人，江元桑为什么会找秦婉儿来代替秦微浅呢？难道不是想让江逸清知道这件事吗？可是如果江逸清知道了又会怎么做呢？他如果不知道呢？四少爷，这次检查清楚了，秦微浅符合条件，我们这就给他安排抽检，您看可以吗？江元桑拿过检查报告，粗略地看了一眼之后，可以了，去吧。然后拿着报告走出去，二话不说就撕碎了扔进垃圾桶里。风九慈敛起了眼底的眸光。总裁，这江家的四少爷还真不是个东西，咱们都没看呢。对不起风总，上面有我们家主的信息，除了本家的人外人是不能看的。他在怕什么？风总问的是谁？四少爷吗？对。我不太清楚，四少爷一直这样，没什么好奇怪的。哼，江家的人还真是奇怪啊。荣夫人没有说话，但是江家的二叔心情十分的复杂。如果这一次家主安然无恙，到时候一定会问起来这次到底怎么回事。如果让家主知道秦微浅已经救过他两次了，那怎么办呢？风九次快步地走上去，顾不得肩膀上的伤，一把将秦微浅拦腰抱起。总裁，您悠着点。去开车，抱着秦微浅就离开了。这还没结束呢，你们就跑了？我们之前可是商量好的，你们怎么可以变卦啊？四少爷，您别说了，没看到秦微浅脸色不好看吗？还不出去送送他们？我又不是下人，为什么要送他？我不要脸啊！他之前都答应过我们要配合治疗，这才多久就要跑呀？四少爷，您别动怒，血液已经采取完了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这么快？抽了多少？400毫升。够吗？怎么不抽1000啊？1000是会死人的，而且400足够了。秦微浅的血型刚好和家主相同，并且上一次救家主的时候也没有出现任何不良反应，他的血算是咱们家族里面很优质的了。我记得边城那个小少爷和家主体质差不多，如果可以，到时候我们还可以给他也准备一场手术。哼，得了吧，旁支的人我哪里管得了这么多呀？你没看见风九慈把那秦微浅当成宝一样吗？你想要他的血，风九慈就想要你的命。你说够了没有？人家风九慈不把他当宝贝，难道把你当宝贝？二叔，你这样我就没话说了。你还想说什么？等家主醒过来，拿着鞭子跪在他跟前，好好跟他说。多大个人了，还做出这等事情来？咱们江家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这都是他们的错，凭什么怪我呀？
他们有让你把秦婉儿的血往你大哥身上打？你说说你，整天不干人事也就算了，眼睛能不能长好点？连秦婉儿也看得上，要不要二叔给你安排眼科，你去好好看看？我没有喜欢他。哼，你也就这点眼光了。我这眼光？二叔，我是做错事不假，但你不要侮辱我的智商啊。你还敢跟我提智商？趁着风九慈还没有走远，赶紧备上厚礼去登门道谢。我不去，我堂堂江家四少爷，凭什么去给他道谢啊？而且我也答应过给他儿子治病，江家与他们家两不相欠。你别生气，这谢礼我已经让人备好了，也拨了一批专业的医生过去，只是有一件事我不太明白。哦，什么事？江家历代都有遗传病史，体质特殊，通常情况下手术都需要本家嫡系亲属配合，哪怕不是嫡亲也需要像旁支一样身上流着相同的血脉，但秦微浅他不是江家的人，这件事为师有点奇怪。这一句话点醒了江二叔，他忽然想起来之前秦微浅在江家说过的话。这件事可否要告诉家主？自然是要说的，只是……只是什么？若是真的要调查清楚这件事，可能要追溯到几十年前的事了。到时候，江家恐要出现一些动荡。难不成，这个秦微浅还真是我们江家的人？不应该啊。他们家族向来血统非常的纯正，就算是那些七大姑八大姨小表妹什么的都归纳为江家的人，秦微浅如果真的跟江家有关系，不可能一点痕迹都没有。二叔，你就别想了，那秦微浅是胡美凤的女儿，跟秦婉儿一样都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住口，坑爹的东西，一天天的就你话多不干人事，赶紧去给秦微浅道歉，马上再带一些贵重的礼品去，亲自去。不去，本少爷怎么可能还去自取其辱？外面这么多资本家都在，我不要脸的呀。江二叔正要动怒，却见远处那紧闭着的门突然打开了，是手术室的大门。怎么样了？家主醒过来了。可否进去？一会儿家主会出来，不过他的身体比较虚弱，你们可不要让家主动怒呀。得知江以清没事了，大家都瞬间松了口气。外面什么情况？股市大跌，好几个合作商都找我们终止了合约，还有人上门找麻烦。他将这几天发生的事情都大致的说了一遍，全都是些以为江以清快要死的人上门找事。说到最后，发现江以清的神情并没有什么过多起伏，仿佛压根就没把那些跳梁小丑放在眼里。但说到风九慈时，江逸清的神色有了明显的变化。风九慈之前给我们签的那些合同有一半都有问题，大哥一出事他就来江家把你的未婚妻给抢走了。所以萧金云人呢？在风九慈手上。对不起大哥，都是我的错。那日在职的人都有谁？江元桑愣了一下，说出了一串名字。都处理掉。那日在职的人都处理掉？江元桑有点没听懂他到底什么意思。是怎么处理啊？没用的人你觉得呢？大哥，这件事其实原因在我，都是我的错，不关他们的事，风九慈也是我开门让他进来的。那就去领一百棍子。大哥，这一百棍子拖出去。大哥，我可是你的亲弟弟啊。不一会儿楼下就传来凄厉的惨叫声。这次我动手术可有失血过多？有的，家主体质特殊，受伤后并发得非常严重，血流不止。用的是谁的血？包括蒋熙在内，一共有17名江家的人，其中还有一个外人。秦婉儿？是那个叫秦微浅的女人。对不起家主，因为您病情危急的缘故，我与风九慈做了一笔交易，江家要无条件治愈秦豆豆。很好。我知家主不喜被人要挟，但当时也没有别的办法，四少爷还太年轻，我只能擅作主张，您若要怪就怪我吧。
是我不经过家主的批准贸然答应与风九司合作，你要怎么惩罚我都可以，只是双方协议已经达成，江家不好再出尔反尔。说出去的话就是泼出去的水，江逸清现在已经清醒，秦微浅要履行的承诺也已经完成了。江逸清这么聪明的人一定知道，这一切都是风九慈他们筹划的，他不是个会吃亏的人，等身体恢复了之后，肯定会十倍百倍的还回去。所以荣夫人很担心江逸清会拿一个小孩子来出气，他揽下了一切责任，希望江逸清能把所有怒火全都发泄在他的身上。这件事你没有做错，我会好好犒劳你，没事的话就先退下去吧，我累了。那秦豆豆的事，既然你们已经答应了风九慈，自是要兑现承诺，明日让秦豆豆来我这里治疗吧，顺便做一下骨髓穿刺，没问题就安排手术吧。我代替秦豆豆感谢家主。还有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家主尽管吩咐。去查一下萧金云。好，退下去吧。